让大家久等了，无极 DS900X 拆机视频，都说是宝马900的发动机，那本期就拆散，让大家看个明白。这个拆机视频呢，大家可以对比我以前拆宝马850的那个视频，有改进和优化的，这上面也会体现出来。老规矩，先看一下离合，用的是日本富士的滑动离合，这上面有宝马的标，中间的轴承呢用的是日本的 NTN 的。宝马推出这个900排量的发动机，它不光仅仅是扩缸啊，它在结构上也进行了一定的优化。离合片是富士的直击离合片，然后看一下这个离合大鼓，离合大鼓铝的部分是做了阳极氧化工艺处理。这样看的话，跟我之前拆的宝马850是一致的。根据我自己的了解，这台发动机确实就是宝马的生产线下来的发动机，只是外壳换个标而已。生产装配也是由宝马的生产线完成的。我倒是挺希望无极把这台发动机做个街车的，在我的强烈建议之下，无极的人给了我俩白眼。这街车招谁惹谁了？来看看宝马重点优化的地方，就是这个石龟链的上压板，在850上是很短的一节，大概是只有这么长，但是大家现在看一下这个长度，而且做了一个向下的延伸。来看一下宝马850的，这样是不是一目了然？所以说宝马850是过渡，这个900排量呢才是完全体，而且这个完全体还给了无极用。然后这个胀紧器也是做了优化，主要是一个精度的提升。来看一下这个凸轮轴，这凸轮轴是不是感觉很漂亮？是合金钢锻造凸轮轴，这样看就是宝马的东西啊。钢头的结构呢也是采用指形摇臂，欧洲车的发动机是大面积采用指形摇臂的结构，指形摇臂也是做了 DLC 工艺处理。这密封链的颜色一眼就是宝马。拆掉正时链过脚齿，再看一下正时链的品牌，石龟链上面印的 BWI， 这是博格华纳的石龟链。无极 DS900X 这台车呢，也是国产极少数带全功能 TC 的一台车，电控是满配，也支持半岛 ABS 和雷达预警。这台发动机的最大马力是 96.5 匹，它的最大扭矩呢是95牛米，在6000转的时候就能爆发最大扭矩。这也就是为啥我看了这个发动机的数据以后，我想让无极出个街车的。好，咱们来再次欣赏一下宝马这个机油底壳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宝马这个密封胶，相当的 Q 弹。就是苦于这个胶没有零售，不然的话以这个弹性密封性是很不错的。由于这台发动机宝马给的无极需要自己调教，所以这个磁电机的凸台跟宝马是不一样的。无极的 ECU 用的是博士的，所以这个凸台是做了修改的，这也是唯一一个跟宝马不同的地方。来说一下无极900或者说是宝马900的这个机油底壳，它可以被称为摩托界的干式油底壳。像这样的设计呢，说直白一点，就是大家去玩各种极限，什么极限压弯翘头的，这个机油都是完全能跟得上的。龙芯也有一款800的发动机，到现在还没上市，那台发动机也是干式油底壳设计。这个设计另外一个特点就是可以提高发动机的离地间距，也是更有利于玩飞铺装、玩越野。分开曲轴箱看一下，这是后面那个平衡轴，用它来驱动机油泵的。瓦片看样子也是同级瓦，拿出来一片看一下，是日本大同的同级瓦。这个是前平衡轴，宝马这个900用的是双平衡轴设计，平衡轴也是锻造的。来看一下它的连杆瓦，这样看也是日本大同的同级瓦，连杆是没有采用丈断式的，但是他们家的 S1000双 R 那个连杆是丈断式的。来确认一下它的连杆瓦，果然日本大同的。下面看一下它的曲轴，这是一体式合金钢锻造曲轴，所以拆到这也基本上不用说无极900的发动机了，这就是宝马900的发动机。来看下它的活塞，活塞有升级，900的活塞是锻造活塞，而宝马850的呢不是锻造活塞，这个也算一项重大升级吧。活塞销是 DLC 工艺处理的活塞销。再看一下主副轴的轴承，宝马也开始信任国产轴承了，这是长江轴承，轴承前缀是 TM， 说明是特殊热处理的轴承。再看一下它的钢体，这个用的是电镀陶瓷基钢，你们看着漂不漂亮？好，拆到这呢，该展示的都展示完了。总结就是，确实是宝马900的发动机。然后宝马900呢，对于它以前的850又做了一些升级，你比如说胀紧器啊、小链条的压板啊，还有升级了锻造活塞。这个双缸系列也算是迎来了究极体，也大方的把这台发动机给无极用了，没有让无极用它的老平台。感谢大家观看，喜欢的给点个赞啊！